大家好啊，那中美贸易战有了最新的消息啊，美国呢重新启动啊针对性的关税豁免程序啊，什么意思呢？就是开始啊解除中国商品的关税了。中国国务院总理刘鹤呢与美国商啊贸易代表戴奇通话后啊，美方表示将启动有针对性的关税排除程序。啊，对此呢，中国商务部啊最新表态。中美双方应共同努力，为推动落实协议啊创造氛围和条件。那此前呢，在10月9号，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呢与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中美全面经济对话中方牵头人刘鹤进行了视频通话。当时呢，中国的官媒报道啊，说通话中双方表达了各自的核心关切，中方就取消加征关税和制裁进行了交涉等内容。戴奇的发言人表示啊，双方就美中贸易关系及其对全球经济的影响进行了坦诚交流。今天也就是10月21号，商务部举行的例行发布会上啊，有媒体提问，美国贸易代表戴奇上周表示，与刘鹤总理的会谈是良好开端，双方就美中经贸协议的实施情况交换了意见。请问中方目前如何评估第一阶段协议的实施情况？那商务部发言人呢，束玉婷表示，10月9号，刘鹤总理与戴奇大使举行视频通话，双方就中美经贸协议的实施情况交换了意见。中方认为，中美经贸协议有利于中美两国，也利于世界经济，双方应共同努力，为推动落实协议创造氛围和条件。对于美方此前表示将启动有针对性的关税排除程序，并且不排除后续扩大关税排除的清单范围，舒玉腾表示，中方欢迎美方有关举措。中方始终认为，取消加征关税符合中美两国消费者和生产者的根本利益，有利于世界经济恢复。双方经贸团队一直保持正常沟通，若有进一步的信息，我们将及时发布。美国贸易代表戴奇14号表示，上周与中国国务院副总理刘鹤的通话是一个好开端。当被问询到美国总统拜登政府将对中国未能履行贸易承诺所采取的行动时，他指出，计划在未来与中方的磋商中提出中国未遵守第一阶段协议的问题。此前呢，戴奇在4号华盛顿智库战略国际研究中心发表讲话，概述了拜登哈里斯政府对美中双边贸易关系的新方针。戴奇表示该战略呢旨在重调美中经贸关系摆脱美国对中国的依赖，使其走向一个有利于美国利益的贸易平衡。其核心内容包括敦促中国履行现有贸易义务，包括中美第一阶段贸易协议，与中国就第一阶段贸易协议以外的问题如产业补贴和国有企业问题进行直接会谈，与盟友呢展开更紧密的协调与合作，采用新的政策工具解决现有贸易和规则漏洞。戴奇在演讲中透露他打算与中国的同级官员进行坦诚的对话。戴奇说，这将包括讨论中国在第一阶段贸易协议下的表现，还将包括直接与中国就其工业政策进行接触。但这么做的目标不是要激化与中国的贸易紧张关系。戴奇说持久的共存需要对行动的巨大后果负责和尊重。我致力于解决这一双边进程中未来的许多挑战，以取得有意义的结果。戴奇强调最重要的是我们必须全力捍卫美国的经济利益。戴奇在演讲中还表示美方将重新启动针对性的关税豁免程序，允许美国企业申请豁免某些中国输美商品的加征关税。那么根据彭博社的消息中国海关的数据呢，9月份北京从美国进口价值117亿美元制造业和农业能源产品。
那中国呢，与美国去年签署的贸易协议中承诺啊，对美国采购的商品和服务要增加2000亿美元。现在进口呢，达到了中美贸易战规定的53%左右。那也就是说啊，中国呢现在只达到了一半啊，2000亿美元的一半。那美国拜登政府表示啊，希望敦促中国落实其在贸易协议中做出的承诺。那美国呢，很快会公布啊第一批的这个排除清单啊，那实际上呢，就是在减免这些关税啊。我之前啊曾经跟大家说过啊，那中美贸易战呢，实际上美国是完败啊。那你从现在来看，中国呢只完成了50%啊采购的这个协议里面啊，只完成了53%啊，大量的这个采购协议并没有完成。但是美国呢还是免除了中国商品的关税。我之前说过，根本原因呢就是美国现在通胀啊，美国呢就是靠印钱啊，靠印他自己的一个钞票啊，保证自己的经济啊，保证自己的股市不塌，但是呢有副作用啊，就是这个通货膨胀。那美国呢之前是靠中国啊，廉价的中国商品稳定住了通货膨胀。也不光中国的商品吧啊，全世界廉价产品啊，特别是呢廉价的石油啊，廉价的一些能源产品，廉价的大宗商品，保证美国不通货膨胀啊。但是现在不一样啊，现在可以看到美国啊整个这个通货膨胀率，你再看到整个世界啊大宗商品这个通货膨胀。那其实呢，大家从这个中国公布的这些数字可以看到，美国加征中国关税的这几年啊，中国对美的这个贸易顺差不但没有减少，反而在增加，这个让美国非常震惊啊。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美国呢希望增加关税来替代中国产品啊，结果呢事与愿违，中国产品啊不但没有被替代，哎，反而呢越来越多的涌入了美国。这个是什么原因？就中国产品不再是低端产品啊，如果像袜子、衬衫啊这种低端产品啊，是很容易被替代的啊。什么孟加拉、越南就替代你了，哎，你价格贵了，越南的便宜，那我就买越南的。而为什么中国这个进口啊，就是中国出口美国，美国进口中国的产品反而增加了？是因为中国产品呢是什么？是中高端产品。有一些高端的，也有一些中端的，是越南呢、马来西亚不是马来西亚啊，什么这个孟加拉呀，对不对？就东南亚还有南亚的一些国家，它这个低端产业无法制造的是中端啊，中端产品，这个是中国主打的，就中国逐渐的产业升级到中端。终端产品出口到美国，而低端的那些国家又造不出来，所以美国反而更依赖于中国了。而且呢，加了关税，加了关税以后呢，这个产品价格又更高。那全是由美国消费者买单啊。那你看到了吧？中国正在产业升级啊，所以中国不怕这个贸易战啊，这个贸易战反而让美国啊消费者花的更多。让美国认识到了啊，中国的这个制造业啊，不光是低端的中端、高端未来啊都会进入到美国，所以美国现在也没有办法取消中国的关税啊，也希望中国买更多的美国产品。那是因为美国对中国这个贸易战有没有任何作用呢？我个人认为没有任何作用啊，因为首先呢，咱们看这个低端。中国也在把自己的低端产业转移到像越南呐、像东南亚这些国家，像孟加拉呀，甚至转移到，就我了解，埃塞俄比亚转移到非洲去埃塞俄比亚有一些鞋厂有一些服装厂，就我也在向外转移，我转移到越南以后呢你进口越南的那些衣服，实际也是中国的中资的，只是打上 Made in 越南还是中国的，所以你说你低端你想制裁中国。收中国关税，我转移走了。那么中端呢？刚才讲了，中端越南又造不了，什么非洲什么孟加拉，它也造不了，只能中国造。哎，
你这些东西别的没有啊，只有我有，只有我有呢，就不可替代。那你最后也得买 Made in China。所以你说美国搞这个贸易战啊，想阻止中国产品进入美国，可能吗？啊，你从这个逻辑看，你不可能。低端、中端，你都逃不过中国，对吧？低端我换一个国家就完了，上越南设厂就完了。中端呢，对吧？越南又造不了，没法替代我啊。中国制造，对吧？越南要能造出中国这个中端产品，越南就不叫越南了，啊，越南就叫中国了，它造不出来。所以你说美国收这个关税啊，有意义吗？没有。所以你看，像戴奇这些人也很聪明啊，既然毫无意义，还损害美国的利益，那我们就解除关税啊。大家其实可以看到啊，美国对中国制造呢是非常害怕啊，非常恐惧，有一种恐惧啊，就突然发现美国对中国太依赖了啊，美国不能这么依赖中国啊，但是又不得不依赖中国。我之前讲过，这个美元实际就靠中国制造啊，靠廉价的中国产品拉低了美国通胀，让美国人可以，哎呀，是吧？就这么花钱还可以低通胀啊，就这么印钱啊，过这么好的日子，是中国人民支撑了美国，又依赖于中国啊，所以你说他又想摆脱这种依赖，可能吗？啊，是不可能的。啊，所以从经济规律上讲都不可能，除非什么？除非让中国摆脱美元霸权，摆脱对美国的依赖，对美元的依赖。那最后损害的是什么？损害是美元霸权呢。所以我说戴奇还有也好啊，还有美国的财政部、商务部这些人，最后要想通，中美要脱钩啊，啊，你美国摆脱了对中国的依赖，那中国也就摆脱了对美元的依赖。那你美元反而更危险了，啊，美元霸权反而真正的旁落了。所以我说啊，这美国想对付中国啊，其实很难的。两个人都在一条船上，中国和美国都在一条船上，把中国赶下船呢，对吧？那这艘船可能就沉了，美元霸权旁落。那中国上了这艘船，哎，又过多的依赖于中国。美国就感到，对吧？哎呀，自己受到威胁了，啊，这就是美国现在矛盾的地方。你说有没有解决办法呢？根本解决办法就摆脱对美元的依赖，美国要摆脱对美元的依赖啊，就摆脱这个美元霸权啊。说到根本还是钱的问题，啊，但是我觉得美国现在很难了啊，美国欠了接近300,000,000,000的债啊，只能去印美元。这个我就像吸毒一样啊，一旦吸上了啊，就靠印钱活着啊，就会一直吸下去。所以我说美国呢，你不管换什么领导啊，换最聪明美联储那些人啊，也不可能摆脱美国未来的命运，就是越来越依赖于中国啊，依赖于中国的同时呢，将中国牢牢啊绑在这个美元的战车上啊，绑在美元霸权的战车上。中国呢其实也明白啊，所以中国搞了个双循环，就是你呀 啊让我依赖于美元霸权可以，哎，我用你的美元，哎，去一带一路，花你的钱，哎，投资给第三世界，对吧？从你这儿拿钱投资其他国家。你既然美元霸权，我又是世界上，哎，美元第二多的国家啊，那我也就有了霸权啊。这双循环啊，你看中国很聪明啊，那发展自己，我觉得这个呢会未来啊会有个长期化啊，所以我现在说啊，美国呢，你说能阻止中国崛起吗？很难的。中国崛起的本质啊，实际就是美元的崛起，美元霸权的崛起啊。中国是随着这个美元不断的国际化啊，中国也在国际化。那你看懂了这个，实际你就知道了，未来美国想摆脱中国啊，不可能，除非把中国踢出美元体系啊。那踢出了美元体系，美元的霸权呢，对中国还有任何意义了吗？所以我有时候看美国很多行为啊，很幼稚啊，都是欺骗美国老百姓，欺骗全世界人民啊。他把中国牢牢捆在这个美元的战车上啊，又想把中国踢下战车，怎么可能？你看懂今天我这个节目，你其实就明白了，
大家不用担心啊，美国想把中国啊剔除出世界这个经济体系啊，剔除出美元霸权，不可能。想跟中国脱钩，更不可能。啊，没有人能做到，美联储主席也做不到。这美元是美国印的，但是美元是世界的，美联储主席也不可能控制美元。所以呢，我觉得经济规律啊，你一旦看懂了以后，你就知道未来发展方向。中国不用担心，啊，我个人认为中国一点都不用担心，只要美元还在，啊，只要美元还在，中国就会一直发展下去，就会一直跟随着美元霸权的扩张，啊，跟随着美元霸权一起，扩张向整个世界扩张。特别是中国可以有"一带一路"啊，其他的一些项目，啊，随着美元的扩张，随着美元霸权，美元什么时候结束霸权了？啊，我觉得中国这个扩张，哎，也告一段落所以你看，这就是中美特殊的关系啊，有竞争，哎，还有合作啊，双方都在维护同一个世界体系啊。中国也并不想挑战美元体系。那同样呢，在美元体系内。哎，中国呢，逐渐加速追赶美国，啊，这个是让美国很紧张，所以现在是拜登啊，非常难，非常难。我觉得拜登想不出好的办法，啊，难道我不要美元霸权了吗？不要美元霸权，那美国呢？啊，美国现在欠30万亿啊，我怎么办？对吧？美国很难的，拜登你不要认为他想出什么好的办法，他没有办法。美国现在这些智库也好啊，经济学家他只能什么？啊，只能。延缓中国啊，我就阻挡一下你，让你延缓崛起，哎，这样我美国就做到了。你说他阻止不可能了，已经不可能了。所以呢，今天把这个中美关系的本质给你讲透啊，